大家好，我小肖。现在是下午时间，我去把衣服拿得洗了。哎呀，今天下午不上班不忙的，因为我们广州这边有疫情了，今天要少出去活动，为了自我保护。反正不忙。等一下，我告诉你们一件比较心惊胆战的事情，发生在我身上。哎，现在想想都害怕。冬天家的衣服就得用洗衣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小肖，今天用的新手机拍摄啊，感觉清晰度还是可以。然后秀秀要告诉你们一件事情，是一件非常可怕的事情哈。这儿不是要过年了嘛，然后我就喜欢去逛买年货嘛，买那些衣服啊那些东西等嘛。好，先喝口水。最近我们那个广州越秀区那边出了一例那个无症状感染者嘛。哎呀，你知道，就是前几天的时候就有个电话打起过来，发信息过来，就说你在那个高风险地区停留了，然后我的码已经显示为黄码了，把我吓得够，跟你说，喊我赶紧去做核酸。哎，然后我就去做了核酸嘛，经过做核酸之后，我的码终于显示了绿码，不然我就回不给你了。哎，太恐怖了，吃点东西压压惊。然后我就不敢出去逛了噻，不敢出去耍了，这些年货我都不敢买了。我就看抖音上很多都说广东好，过年了，尽量不回家过年，就是就地提倡就地过年。我们公司也是在这样子说嘛。我就在纠结哈，我到底要不要回家过年了。然后我妈打电话跟我说，他们东莞那边也有那种无症状感染者哈，也有十多年嘛。哎呀，我听到这个我心头更揪了哈。我们广州、东莞这两个地方都有。我妈说就很焦急嘛，她说不晓得今年会不会起得成哦，因为现在闹疫情嘛。因为东莞那边哈，晚上就是说连夜做核酸，包括我们这儿，我们公司头也是在两三天做一次核酸。我吃点东西。其实也想了一下哈，像我们这些打工人哈，特别是在工地上上班的哈，一年四季没得啥子盼头的，就是盼到回家过年嘛。我发现每次到了过年的时候，就有这个新冠出来，然后就开始提倡，就地过年了。到时候就自己看情况了。如果是确实是疫情严重的话，我觉得还是没必要回去过年，就在广东过年吧。我那些年货我都买去了，就等到下个月十多号就回去了。结果现在出了这么一年，纠结。